实在是太不幸了。羚羊妈妈在怀孕6个月的时候，外出觅食，不幸被母狮给抓住了。为了尽快拿下眼前这顿美餐，2只母狮齐心协力。前面的母狮咬住羚羊的脖子锁喉，后面的母狮在羚羊屁股后面疯狂乱撕。而为了腹中嗷嗷待哺的幼崽，羚羊妈妈拼命蹬动四肢，试图站起来逃跑，但没什么卵用。母狮已经死死咬住了它的喉咙。随着羚羊妈妈力量的逐渐减弱，它的命运可想而知。这头羚羊的遭遇如出一辙，虽然它成功逃过了狮子的追杀，但它的2条后腿已经被狮子咬断，眼神中充满了无助与绝望。不过羚羊并没有放弃求生的希望，它强忍疼痛地向驶来的小汽车爬去，希望眼前的人类能帮他一把。不过人类并没有帮助他的意思。为了躲避猎食者的追杀，羚羊只好躲进了路边的一个草丛中。